丧尸暴动时，我恰好要和室友去聚餐，见此我立刻跳下车玩命狂奔，好不容易逃回学校，却发现这里也在暴动，丧尸的嘶吼声和人群的求救声此起彼伏，我只能埋头快跑。终于我找到了一个安全的落脚点，但该死的求生游戏却要求我必须5天内到达救援地点。点赞的宝宝得异能，评论的宝宝得空间哦。正文开始啦，但是救援地点在何处？现在这种情况，我如何出去找救援点？我一想到还有这出，重新变得坐立不安，拿手机寻找各种关于救援点的信息，直到彻底熬不住，趴在桌上睡着。第二日，我在噩梦中被吓醒，此刻天色灰扑扑的，外面很安静，只剩下感染者偶尔的嘶吼和沉重缓慢的脚步挪动声。我拿起手机看了下时间，早上5点，手机上信号已经没了，加载不出任何的页面，电也停了。幸好我昨天充了1晚上电，线都没拔过。此刻手机电量97%，但网络没了，电话也打不出去，拿个手机有什么用？我洗了把脸，然后坐回座位，一边吃着零食充饥，一边刷着手机其他的内容。然而没有网络，手机什么都做不了，只能充当一个发光的手电筒。我都自闭焦虑了，翻了半天，准备放下手机。然而就是在这时，我看到一个隐藏小图标，收音机。我一下子就精神起来了，打开手机中的收音机功能，开始调频。最开始，里面一直都是沙沙沙的响声。我被困在房间里没事做，将所有时间都放在研究这个上面。快要到10点的时候，突然里面沙沙沙的电流声变成了一段语音。各位听众大家好，这里是11区电台。当前爆发全球性病毒灾难，正常人被咬伤会立刻感染，病毒发病快，感染者在10秒内就会死亡，并在死亡后转化为丧尸攻击健康人类。丧尸主要特征为视力正常，听觉为正常人5倍，在传播状态时会以正常人最巅峰体能对目标进行攻击，在无传播目标时进入休眠状态。请注意，当前无治疗疫苗，远离感染者。请注意 ，X 市福伦县为11区唯一安全救援区。本则消息重复循环，安全救援区。我精神一振，没想到自己居然听到了安全区的位置，一下子我感觉奋斗有了目标，日子有了奔头。但是 X 市福伦县在哪儿呢？想到这里，我又犯难了。不过很快，我注意到放在桌上的一堆学校发的文件，右下角写着一行小字 ：C 市光大学院宣传部宣。除开宣传单，在寝室里翻出来的几张车票上，赫然也是从某某市到 C 市。很好，完美的排除了我在 X 市的可能。我深吸一口气，想到自己的逃生之路茫茫，感觉压力山大，但还是得走，否则就算在寝室里安全待够5天，结局还是得死。我看向自己找出来的水和食物，准备拿包装起来，开始为离开做准备。等等，我突然想起自己在进入游戏前好像还抽到了一个道具。我摊开手，看向自己手掌中心的小图案，掌心微微发热，箱子瞬间出现在我的手中。箱子只有耳机盒的大小，根本放不下东西。在我意念的指挥下，箱子瞬间变成1立方米的体型。箱子的全身还散发着金光，正上方还浮现出几个大字：你是否使用技能无中生有？技能无中生有。在游戏中，百宝箱随机产出的一种物品，该技能在使用后需冷却3日。我回忆起相关的内容，总算感觉到有那么些许游戏的意思。我选择了是箱子自动打开，白光充满箱子的内部。我伸手进去，试着摸了半天，摸到一个像铁块触感、冰凉沉重的东西。透明的游戏屏幕在前方弹开，一把口径9毫米、无限子弹的单发手仓。备注：在本轮游戏结束后将被回收。好物新生，有我是你的福气，有你，我很服气。我握着这沉甸甸的东西，这不比彩票中2个亿幸运。我忍不住抱着这玩意儿猛亲了2下，求生信心直接倍增。而我拿出手仓的瞬间，箱子光芒褪去，变成了空箱。我开始往空箱子里面装东西，食物和水肯定很必要，能放的全部放进去。就这样，里面还有不少的位置。我在寝室里找了找，从室友的抽屉中发现了一些创可贴和青霉素胶囊，还有卫生棉。卫生棉要用到吗？我犹豫了一下，最后将其也放进去。随后我又找到了一卷透明胶，我脑中出现丧尸撕咬人的情景，突然想到拿东西弄在身上挡一挡，或许会更安全点。我撕下一些书籍，用纸将胳膊裹住，透明胶缠绕固定，2只手都弄好后，我张开嘴，将小臂放在嘴边试了试，咬不住，感觉还可以。我又将大小腿和胳膊也捆上，但是捆上后，人瞬间就变得臃肿，行动不是很便利。在尝试多次后，我发现只有捆在小臂上就不影响行动。将百宝箱收回掌心，我走到阳台观察，开始考虑逃跑的路线。无论是通往教学楼，还是通往食堂和操场上的路上，都有很多丧尸。最大的困难应该是逃离寝室。整栋楼不知道藏了多少的丧尸，我也不清楚室外的情况，从楼上跳下去。我看向下方的草坪，以及同位置2、3楼支棱出来的丧尸，立刻打消了这个念头，还是只有走楼梯，争取用半分钟冲出去，一切准备就绪。百宝箱对我收回掌心，我轻轻地将堵在门口的各种箱子挪开，然而却站在门口盯了门把手很久。我不敢。外面鞋底摩擦地面和丧尸的低吼声，就好像是催命符一般。打开这扇门，我根本不知道自己能不能跑到楼下。或许一开门，我就和外面的丧尸来了个面对面，直接成为他们的口中餐。开门需要勇气，但是犹豫的时间越久，勇气就越没有。我转身坐回椅子上，脑中全是之前看到那些丧尸咬人的场面，呼吸变得急促，内心极度挣扎。过了好久，我再次打开手机的收音机功能，频道调到救援广播，广播上的内容再次进入我的耳中，一遍又一遍地播报着丧尸的特点和安全区的位置。我的情绪在播音中逐渐冷静，我开始分析自己现在的处境：出去找安全区，可能马上就死；不出去找安全区，5天后必死。多活5天有意义吗？用5天搏以后，只有找到安全区才可能有未来。我的理智在告诉我，自己必须出去，越早行动，才越有可能到达救援区。我重新走到门口，动了动身体和脚腕，什么都不想，就是冲。开门，趁着丧尸还没反应过来，莽出去。我一口气冲到5楼、4楼、3楼，仅仅几秒钟，我跑出了自己的极限速度，仿佛是在飞。然而急促的脚步声像是唤醒丧尸的信号，一时间，楼栋中的丧尸都被我惊动，朝着我冲过来。楼梯上也有。
2楼楼梯处堵着好几个丧尸，这时候楼上、楼下还有2楼走廊里3方的丧尸都朝着我冲过来，那金血指甲从我的眼球前方刮过，刘贤的大口就在我旁边。危急关头，我反手扔出百宝箱，百宝箱在我的意念控制下瞬间变大，然后朝着楼道丧尸砸过去。1立方米、厚度10公分的纯金大箱子，那分量比铁、铜以及各种合金材料的重多了。砸下的瞬间，丧尸全雷打，血肉成泥，脑浆迸溅，威力大到不可思议。前面的路空出来，我路过百宝箱贴掌将它收回，朝着楼下一路疯跑。转角间，我来时骑的自行车倒在路边，四周沾满血迹，我连忙朝着自行车冲去。刚扶起车辆，一个身影带着嘶吼从绿化处冲出，嘴巴张大极致，一口咬住我的手臂，痛！穿着宿管衣服的丧尸简直要把我的手咬断，我手臂上缠绕的透明胶和书本因为它的撕咬发生严重形变。我拿出那把手仓抵在丧尸的头顶，扣动扳机，砰的一声，我手臂被震到发麻，眼前的丧尸头部被子弹贯穿凹陷。然而苍声也在安静的校园中回响，犹如开饭了的信号，啪啪啪。一阵物体掉落的声音响起，那是寝室内的丧尸被苍生吸引，直接从楼上跳下来。因为苍生的原因，无数丧尸都朝着我涌来。卧槽！我整个人都不好了，我扶起自行车飞跳起坐好，在学校内飞速狂奔，自行车铰链都快被我踩出火星子。丧尸实在太多了，微弱的声音便能够将他们从休眠状态激活。周围聚集过来的丧尸越来越多，前后左右都形成严严实实的丧尸墙。我紧张到全身颤抖，为了躲避丧尸，我朝着右边大楼的巷子一拐，里面居然还是有丧尸。其中一只丧尸围绕着标记着某丰快递的小三轮，在看到我时，他朝着我飞快地扑过来。我捏紧自行车，一个漂移甩开丧尸，下一秒，我看到小三轮上的某个东西，又立刻朝着小三轮飘过去，是钥匙。脚蹬的2轮怎么比得过用电的3轮？我当机立断抛下自行车，直接跳上小三轮，将两旁的门一关，开着电3轮往远处狂奔。3轮车不仅用电更快，铁皮壳子也比自行车更有安全感。我瞬间鸟仓换炮，开车的小三轮在满是丧尸的校园里风驰电掣，不断有丧尸朝着小车冲过来。我凭借其风骚的走位，愣是横冲直撞的莽到后校门。校门口同样一片狼藉，各种大小不一的汽车因为连环撞击而挤在一起。这些车子的周围还围绕着几只的丧尸。丧尸听到3轮车的声音朝着我扑来，我将速度开到最大，从行人通道的地方冲出去。在出来的瞬间，搭在门口的帐篷被我撞倒，后面追过来的丧尸被帐篷罩起来。听到后方的动静，我回头看了眼，突然发现连环撞车的中间，一辆黑色的车内似乎还有个活人。活人救吗？我捏了捏小三轮的刹车，内心挣扎1秒，算了，万一是丧尸呢？自己的命都不保，还是不要管别人了。我安慰自己，就准备开车直溜。谁知车内的人动了，在透明的玻璃上用血液画出 SOS 的形状。他脸色苍白，我们四目相对，怎么就对上了呢？我一边懊恼，一边拉起手刹，明明想独善其身，但受过的良好教育又让我做不到完全的见死不救。试一下吧。我在小三轮车内摸索一番，找到一个铁扳手，趁着大部分丧尸被帐篷罩住，我离开小三轮，爬上撞在一起的汽车车顶，抵达那人受困的车辆。这人长得还挺好看的，纵然他此刻脸色苍白，眉眼低垂，身上的白衬衫沾满了血迹，却给人一种易碎的脆弱美感。我愣了1秒，然后又很快回神，我问道：大哥，你被咬了？虽然这位大哥长得好看，但好看又不能当饭吃。如果他被咬了，我跑的速度肯定比过来救人的速度快。男人道：没有，这是别人的血。你说是别人的血，就是别人的血。我本就不太坚定的救人之心，此刻更加动摇了。车内的那人仿佛能够透过金丝眼镜看透人心。被丧尸咬到后，10至12秒就会被同化。你没有发现我衣服上的血迹已经快要干了吗？立刻救我！我们还有30秒的时间逃跑。他声音淡淡的，却莫名的笃定且强势。我看向自己手中的扳手，然后朝着车窗用力一砸，砰的一声，车辆窗户啥事都没有，倒是震得我虎口发麻。男子伸手不知道按了何处，车辆前方的挡风玻璃缓缓下降。这车是经过特殊改造的，外力打不破。你现在摁下驾驶位上那个红色按钮，我根据他的话照做。下一秒，男子身上的安全带被解开，在车子的顶部弹出一个暗架，里面放着把手仓。什么车啊，这么高级！作为小市民的我，一整个没见过世面的朝里面看。男子伸出手道：扶我。我将他拉住，用力往外一扯，男子眉头皱了一下，然后从车内被拉出来。这人很高，宽肩窄腰，腿特长，但在左侧的大腿上还有一处伤口，上面还插着破碎的玻璃。我脑子一抽问：这是你的血吧？男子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一手搭在我肩上做人形的支架，另一只手举起手仓，朝着挣脱帐篷向我们冲过来的丧尸砰砰几仓，瞄得很准，弹无虚发。然而这声音在安静的城区内杀掉几只丧尸，会引来无数丧尸。我收起好奇心，撑着他的身体加快脚步，往小三轮车的方向快速奔跑。男子继续用手仓清理挡在前面的丧尸，直到我将他塞进3轮车内。后面的丧尸也追来了，最前面的一只抓住了车子的后箱，嘶吼咆哮着要扯开车厢薄薄的铁皮，然后爬进来。我听到后面的声音，将电3轮开到了最快，丧尸的双腿和地面摩擦，路面上全是骨头与皮肉的碎末。我连续拐了2个弯，才将车后的丧尸甩开。妈呀，吓死我了！我嘴唇都因为这一路的紧张而颤抖。对比我的紧张，旁边男子的声音从头到尾都只有一个调调。沿着这条路直走，过平鱼大桥后转弯，他冷静且沉稳的语气，莫名让人感到安心很多。我问道：大哥，这方向去哪儿？男子道：城郊。大哥话特别少。郊区。伴随着周围车辆越来越少，终于没有丧尸出现了。我开着的电3轮停在路边，然后掏出2瓶水，给了旁边这位大哥1瓶。我随口道：大哥，我叫楚安安，是学校的一名学生，您贵姓啊？您是我们学校的老师吗？男人回道：陆寒渊，研究员，来你们学校讲课的研究员。看他坐的那种车，怕是很厉害的大佬级别吧。我脑子里已经出现大佬到大学讲座，偶然遇到丧尸病毒爆发，他被保镖护送离开，谁知在门口就因为撞车深陷丧尸群，那些保镖全都为了保护他而死亡，只剩下他一人被困在车内等待救援，然后就遇到了神勇无比的我，再然后被我用电3轮救了出来。
怎么突然画面感变 low 了呢？我看了下自己身下的小电三轮，将 low 这个字从脑子里甩开。我问道：陆老师，我在无线电广播里听到 X 市福伦县有救援点，你要和我一起吗？陆寒渊点头道：好。我说完还以为对方会拒绝，没想到他答应的这么快。我好奇道：老师，您就没有什么问题吗？陆老师言简意赅：没有。我听到这话，忍不住多看了他2眼。大家萍水相逢，他这么相信自己，还真有点让人感动呢。我说起自己的计划，那我们去那个地方，给你处理一下伤口，然后找到前往 X 市的地图和能开的车。我顺便问了一嘴：你会开车吗？我才学会开车没多久，开车能力上还有较大的进步空间。这个进步空间主要体现在我到现在还只会踩离合和刹车，对油门和挂档技术还是比较陌生。陆寒渊因为受伤脸色惨白，不用找地图，我知道 X 市在哪儿，去药店找一些消炎药、酒精和镊子就行，然后找一辆底盘较高、适合越野的车。听他说话的样子，我就知道他很会开车，而且人家还知道 X 市的位置，会开车，头脑清晰，会打仓。我感觉自己新捡的同伴好像很靠谱。至于药，我回忆了一下，上午离开时从寝室带出来的，里面仅有剩下几毫升的酒精和半盒阿莫西林，最多的是蒙脱石散，那玩意儿好像是止泻的，所以药店我还是得去一下。走过郊区，按照陆寒渊的指路，我们成功开到了一个小县城。路上商店全都空无一人，不大的街道上停满了撞在一起的车辆，四处飘散的垃圾，偶尔可见的残肢，空气中飘散的血腥气息，每一处都表示着这里也已经沦陷。庆幸的是，大街上没有丧尸。我开着小电三轮，从堆在路边的车辆旁挤过，开了800-900米的样子，找到了一间开门的小诊所，大门被遮掩了一半，卷帘门上布满血掌印。我将车停下，看向坐在旁边的人道：这里可以吗？陆寒渊点头道：就这家。他再次将手搭在我的肩膀上，另一只手拎起车上唯一的铁扳手。我扶着他在门口停下，我独自上前弯腰下蹲，透过门口的缝隙查看里面的情况。药店在没灯的情况下有些暗，里面空空荡荡，我没看到有人。我回头道：没啥大问题。我扶着陆寒渊进去，首先看了眼药店的药架，再看了看周围的环境，抬手将2扇开着的房门关上，再小心地检查了下房间的一些不容易看到的死角，除开地上有几滩血液，周围都是安全的。最后我将卷帘门再往下拉了一点点，距离地面大概20公分的样子。我说道：陆老师，你在板凳上坐会儿，本着照顾残伤患的思想，我在药柜里找到消毒酒精、绑带、消炎药、止痛药，还有取玻璃用的小刀镊子。虽然东西是拿到了，但是这个手法吧，我拿着镊子和小刀，突然感觉手好像不是自己的了一般。陆寒渊看着我的样子默了一瞬，然后接过我手中的东西道：你去拿剪刀帮我把裤子剪开，其他的我自己来。我立刻道：好嘞。剪裤子可比给伤口开刀简单多了。我剪开裤子退到一边，因为屋子里太暗，于是我又将随身携带着的手机电筒打开，周围瞬间变亮，将陆寒渊已经有些发炎的伤口照得清清楚楚。陆寒渊动作一顿：谢谢。我微微摇头：不客气，应该的。我站在一旁看着他用酒精消毒洗过镊子和小刀，朝着伤口又倒了整整一瓶，然后用镊子夹住玻璃，使劲的往外拉，原本已经凝固的伤口被崩开，血液哗哗的往外流。我看着玻璃被他从大腿上一点点拔出，近10公分的玻璃片被取出来，上面还带着鲜红的肌肉组织，我似乎都能够感受到他当时的那种疼。陆寒渊半仰着头，闭着眼睛，暗哑沉重的呼吸声响起，他的脖颈拉伸出修长而富有张力的线条。他现在的脸色比刚才还要惨白些，他却始终一声未吭。我看着他此刻的模样，连忙再用酒精清洗了一下他的伤口，在伤口上撒满止血的药粉，再用纱布包裹起来，接着又在旁边的饮水机倒了些水，将消炎药给他递到嘴边。陆寒渊吃掉消炎药，轻喘了口气道：等我半个小时，然后就走。我说道：没事的，等你好些了我们再走。我重新找了凳子坐在他旁边。陆老师，你要是感觉哪不舒服就叫我哈。我看了眼此刻闭着眼好像睡着了一般的陆寒渊，刚起身想给他找一件可以盖的毯子，突然听到不远处一阵发动机的轰鸣，这轰鸣声极大，安静的小镇瞬间传出瘆人的嘶吼，砰砰砰砰。我刚才关上的一扇房门正在被撞击，是丧尸。我脸色一变，摸到自己的手仓。陆寒渊这时也睁开了眼，他伸手抓过放在旁边的铁扳手，拖着刚手术的腿走到被撞击的门口，离远点。这话是对我说的。下一刻，他打开了那扇关着丧尸的房门，然后抡起手中的扳手，扳手嵌入丧尸的头部，顿时脑浆迸溅。陆寒渊力气之大，让这穿着白大褂的丧尸死得不能再死了。屋内的丧尸虽然被清理，机动车炸裂的发动声却从门口呼啸而过，整个小镇的丧尸都被唤醒，丧尸独有的嘶吼声在小镇上此起彼伏，忧吼。陆续又是几辆车从门口经过，一群人叫嚣的声音，发动机的声音，还有车辆碰撞的声音。有人大声道：来追我啊，你们这群傻逼！艾瑞宝迪，嗨起来！丧尸的脚步紧随而至，我透过卷帘门清楚地看到无数的脚从药店的门口经过，而我们和上百上千的丧尸群仅仅只有一扇卷帘门的距离。门内的我连大气都不敢出，我整个人仿佛被定住了一样，盯着不断从门口经过的丧尸脚步，紧紧抓住旁边人的手掌。陆寒渊看了我一眼，眉头微皱，但也任由我将自己抓着。门口的丧尸群持续了快5分钟，如同雨滴般的脚步声，此起彼伏的嘶吼。丧尸身上散发着的极度刺激难闻的气味，让人精神紧绷到了极点。幸好我在进来的最开始便将卷帘门拉低了更多，虽然一直提心吊胆，但有惊无险。伴随着那群找死的机车党越来越远，我放松了一点点。这时我才发现自己正抓住陆寒渊的手，因为力气太大，他的手被捏出红印。我立刻道：对不起啊！我松开他的手掌，然后到饮水机处猛灌了2口水。陆寒渊看了眼自己被捏红的手掌，没说话，重新坐回我搬来的凳子上。我们又在药店等了20多分钟，看了眼手机上显示的时间，现在已经是下午6点。我趴在地上，透过门缝朝外面看去，被丧尸群踏过的街道一片狼藉。我们停在外面的小三轮已经扭曲成一团，完全报废了。还有零散的丧尸在外面毫无目的地游荡，那群找死的傻逼，我饶是脾气好，也忍不住在心中暗骂。我小声地将自己的发现告知陆寒渊，外面的车已经报废了，药店周围至少有8只丧尸在游荡。
再过1个小时，天可能就暗了。我觉得咱们现在出去可能不太好。陆寒渊闭着眼睛继续养神，那在这里休息一晚，似乎晚一点和早一点到福伦县都没关系似的，对他没什么影响，但是对我影响很大的。于是乎，我忍不住询问道：“陆老师，从这里到 X 市得花多少时间啊？”陆寒渊道：“正常情况下，驾车8小时能到，8个小时。”听到这话，我放松了一点点。平常情况，驾车8小时能到。如今丧尸危机爆发，剩下3天的时间还是绰绰有余的。拉动卷帘门会发出响声，我现在已经不敢再动，因为门口流出的缝隙，两人现在说话、行动都极为的小心。外面天黑了，没有电的小镇陷入一片漆黑。我坐在陆寒渊的旁边守夜，疲惫、困倦而又害怕，担心外面聚集起更多的丧尸，害怕有丧尸从门缝中爬进来。这种恐惧让我一直保持着浑浑噩噩但又清醒的状态，直到小镇的某个地方发出凄厉的尖叫，将我完全激醒了。尖叫声引得外面的丧尸发出嘶吼，一阵哒哒哒的脚步声朝着远处跑去。仅仅半分钟的时间，尖叫声消失了，小镇又恢复刚才的安静。我将自己的手臂放在嘴边狠狠咬下，眼泪大滴的往下掉。夜晚最是让人容易情绪崩溃的时候，我好害怕，我好怕自己也会被外面那些丧尸咬死。在我情绪崩溃之际，旁边一个声音突然说话了：“该你休息了。”听到这个声音，我顿时有些绷不住。陆老师，陆寒渊嗯了一声，我带着哭腔问：“我可以靠着您一下吗？”陆寒渊坐在旁边，目光没有什么波澜，似乎不明白我的举动，丝毫没有共情。见对方没说话，我还是厚着脸皮一点一点蹭过去。我将头抵在他的胳膊上，眼泪和鼻涕一起无声地落下来。就这么悲伤的时刻，我还一边哽咽，一边小声说：“对不起，冒犯了。”原本要抽开手臂的陆寒渊顿了下，没关系。他的声音毫无波澜。进入游戏的第3天，我在噩梦中惊醒，我打开手机，刚到早上6点，虽然只睡了4个小时，但此刻我已经毫无困意。昨晚那种崩溃的心态已经一扫而空。我戴上耳机，再次打开手机的收音机功能。各位听众大家好，这里是11区电台。当前爆发全球性病毒灾难，请注意 X 市福伦县为11区唯一安全救援区。收音机内的广播依旧，让我再次打起精神。我见陆寒渊的视线看过来，于是乎又将耳机放到了他的耳边，两人再听了一遍收音机里面的广播，我才将手机重新调为省电模式。我笑问：“是不是感觉又充满能量了？”陆寒渊淡淡道：“还好。”他淡漠地将目光移开，低头重新给自己的伤口换药。陆老师的高冷，我昨天就已经见识到了。我不太在意地站起来热身，然后再次趴下，朝着外面看去。应该是昨晚的尖叫声将周围的丧尸吸引走了，外面再次变得空空如也。我兴奋道：“陆老师，外面已经没丧尸了，咱们准备一下。”几分钟后，两人一前一后出去。昨日被大批丧尸践踏过的街道变得更加残破，路上看不到一辆没有坏掉的车辆。我们已经将目标从底盘高、性能好的 SUV 降低到了能跑的载人2轮车，依旧没有发现一辆可用的车。陆寒渊已经放弃在街上找能跑的车了。走吧，相比起小镇，公路上遗留的车辆可能都比这里多。我突然竖起手指，眼中闪烁着名为智慧的光芒。等等，我知道哪里有车了。陆寒渊抬眸道：“哪里？”我兴奋的道：“卖车的地方呗，在小镇上想找一个4S店不容易，但卖电瓶车和电3轮的铺子绝对有。”我本着多年在小镇生活的经验，敏锐的找到一处卖车的铺子，这里明显也被丧尸光顾过，外面摆放的车辆已经被踩踏的不成样子，但里面的车一点问题都没有。其中一辆崭新的 X 冷面包车极为打眼，当然店铺外朝着我们咆哮的3个丧尸也极为打眼，用手仓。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这，但是理智制止了我的动作，不可以，一旦开仓，声音会将周围藏着的丧尸全部吸引过来的。就在我犹豫的时候，耳边传来陆寒渊的话：“冲过去，冲过去！”我身体比大脑先反应过来，我一把抓住陆寒渊的手臂，往自己身上一搭，朝着面包车的方向狂奔。但3只丧尸的速度比我还快，眨眼间，距离最近的丧尸已经窜到我坐车4、5米的位置，张牙舞爪的朝着我扑过来，命都快没了，还能管开仓的声音大不大？我果断掏出手仓，朝着扑过来的丧尸就是2仓，然后都打偏了。那丧尸嘴巴张大到极致，脸部的腐肉已经裂开到耳下，朝着我拿仓的手咬去。距离是那么近，我甚至可以看到他裸露的獠牙，闻到他腥臭的浓液。我大脑一片空白，只感觉自己离死不远了。一声苍响，丧尸被子弹从口腔贯穿头颅。此时刚解决完右边丧尸的陆寒渊举着在车辆带出来的手仓，用掉了最后一枚子弹，嘶吼声在街道上此起彼伏。更多的丧尸被苍声唤醒，他们冲出房屋和街道，同时朝着苍声传来的方向狂奔。陆寒渊的声音在耳边响起：“快走！”我用力抓住他的手臂，加快脚步将其拖到面包车上，丧尸紧随其后，毫无痛感地撞击面包车门，砰砰砰！原本崭新的车辆外壳瞬间坑坑洼洼。陆寒渊道：“开车！”我立马回应：“我在开。”我看着面包车上的各类零件，开始按照教练教的方式启动车辆。陆寒渊看着我紧紧皱眉，你撵蚂蚁。我将离合踩到底，抱着方向盘呐喊：“这是我最快的速度了，我还没有学到科3。”我也不知道自己怎么一上来就坐到司机位置了，好慌，好绝望啊！我为什么会坐在司机位？因为陆寒渊故意让的啊。他大腿受伤不方便，刻意将我推到了司机的位置，谁知道我开车的进步空间如此大，砰！车外丧尸的撞击让车身开始摇晃，陆寒渊见此，一把拎住我的衣服后领，将我整个人从位置上拎起来，我就只觉一个天旋地转，双方便调换了位置。这真的是研究员吗？力气这么大！就在我震惊之时，陆寒渊已经重新发动汽车，直接从小店冲出去，周围的丧尸越来越多，甚至有一只跳到了车前的挡风玻璃上。他疯狂地用身体撞击玻璃，很快玻璃便布满蛛网般的裂缝和血迹。我掏出了自己的手仓，瞄准前方丧尸。陆寒渊道：“等等！”他已经将车开到了路上，先是朝着前方猛冲，紧接着往后面直退。挡风玻璃上的丧尸因为惯性被甩到路上，陆寒渊驾车直接从他身上碾过，透过反光镜追在车后的丧尸越来越多，又被甩开的越来越远。我转身看了眼面包车的后座，里面空空荡荡，啥也没有。我这时才松了口气，瘫软地靠在靠背上休息了几分钟。我收起手仓，将随身携带的背包打开，这是早上在药店里找到的。我原本带的所有食物都放在了游戏送的百宝箱里，但那箱子
的外表就很耀眼，还能随意变大，若是拿出来，可能就不太好解释了。所以我干脆在鹿晗渊睡觉的时候，将里面的食物拿出来一点，然后放在背包里，假装是在药店里捡到的。我拿出2个面包，扔给鹿晗渊1个。从昨天中午到现在，我一路玩命狂奔，一点东西都没吃，真是饿坏了。面包从来没有像今天这般好吃过，我啃得像猪拱般毫无形象。旁边的鹿晗渊细嚼慢咽，比我斯文多了。我似乎也意识到两人吃相上的差距，停下来看了眼他手中的面包，再看一眼自己手中的面包，斯文啥哟？就这速度。他啃1个的时间够自己啃2个了。我再次埋下头，吭哧吭哧的解决完第1个，然后又剥开1个面包，干掉2个面包，精神瞬间都好多了。我看向道路的两旁，经常有车辆停靠在路边，这些车要么车门打开，里面人不见了，要么人已经变成了丧尸，围绕在车周围。每当听到有车辆从旁边驶来，这些丧尸便朝着他们围拥而上，砰！面包车将跑在最前面的丧尸撞飞。我看着在路上嘶吼着追自己，实际上被甩得老远的丧尸，逐渐有了疲惫与困意。只能说行驶中的车辆给人满满的安全感。我眯着眼睛打会儿盹，直到鹿晗渊将车辆停下，才将我弄醒。我看了眼时间，第3天的上午12点，我睡了大概20分钟。此时鹿晗渊将车停到路边，我先看到旁边有个高速的路牌，而在几十米的地方开始，路上停满了车辆，好多丧尸站在车辆的中间，等着一个声音将他们激活。我瞬间清醒，前面怎么了？鹿晗渊道：上高速的收费站。他撩起额前的头发，头微微后仰，略显疲惫。他唇色依旧发白，下颌和脖颈之间却形成极度优美的弧线。他的喉结上下移动，然后吐出一口浊气道：丧尸爆发，除了一部分人会躲在家里，一些人也会驱车逃离城市，去他们认为安全的地方。因为病毒爆发的太快，收费站的人还没反应过来，堵在路上的人越来越多，再加上这些人的车内可能就有丧尸，所以就变成了现在这样。我顺着他的话分析，然后眉头紧紧皱起来，不会每条路都这样吧？那还怎么去 X 市？我这下忍不住担心起来，附近应该有那种村间小道。鹿晗渊重新整理方向，朝着原路返回，但开车到一半，鹿晗渊将车辆在空旷安全的地方停下，和我换了个位置。刚过科2的秋名山店，3轮车审我，干嘛？鹿晗渊道：挂档，踩油门，开一段。力能钢顶研究员，秒变冷漠驾校教练，和你踩离合差不多，直接开。后面的话，陆教练还没说完，我已经踩下去了。小小面包车居然也能开出几10万的推背感。鹿晗渊面无表情地坐回副驾驶，伸手系上安全带。我的半吊子水平在旁边人的指挥下越来越上手。现在唯一的问题是，应该往哪儿开？乡间小路四通八达，一不小心就有走错的风险。作为2个外地人，想找一条绕到高速的路，仿佛是无头苍蝇一般乱撞，还是得有一张地图。我问道：陆老师，你刚才在小镇上看到政府吗？鹿晗渊立刻回答道：有，我记得那栋楼的位置，一般政府办公处都有自己小镇及附近的详细地图。没想到我能够想到这里，思路很清晰。随即2人一拍即合，立刻调转车头，重回刚才的小镇。小镇的丧尸不少，但鹿晗渊不仅记得政府大楼的位置，还记得那些被唤醒的丧尸分布，甚至他还算出丧尸在移动之后的大概位置，愣是指出一条丧尸最少的路，一路飞奔到政府大楼下。这脑子！我终于明白人家凭什么当研究员了。车辆停稳，还是有2个丧尸听到声音，朝着我们的小车扑过来。鹿晗渊拎起铁扳手，从车顶爬出去，借用车辆做掩体，车内的我做诱饵，将2只丧尸全部敲死。随后他打开车门，示意我下来，拿到地图就走，尽量不要用仓。我向鹿晗渊指了指政府楼的外墙，我觉得我们已经拿到地图了。大楼的外墙上被物尽其用的挂满公告，而背景就是小镇地图。我脸上露出久违的笑容，有种被幸运女神眷顾了的感觉。陆老师，我们也太幸运了吧。陆老师已经上手扯那些挡住地图的公告了，地图是画上去的，没办法带走。2人一个用脑子记，一个用手机照，配合得相当默契。仅仅2分钟拿到地图走人。我重新坐上驾驶位，刚准备驱车离开，却看到一栋3层的小洋楼，有一个阳台正在冒烟，还有活人。我看了眼位置，距离这里不远。陆老师，我们去看看吗？鹿晗渊靠在副驾驶闭目养神，随你。另一条街道的小洋楼3楼确实还有个人，这人名叫黄志德，房子的男主人。丧尸出现时他运气好，在房间中睡觉逃过一劫，然而他的妻子儿女全部都变成丧尸，那3个城市不足败事有余的废物，死了就算了，还将他堵在这个小房间门口。从昨晚开始，他就陆续听到有人经过的声音，他早就想求救了，然而声音会让外面的丧尸兴奋，只能眼睁睁地盯着好几辆车在对面的街道飞快地离开。不过令人意外的是，早上离开的那辆面包车居然去而复返。他立刻想出烧东西这个主意，希望他们能够看到烟雾，发现自己在这里，车真的过来了。黄志德激动到不行，站在阳台上朝着下方的车辆挥手，然后赶忙回屋里，将房间里值钱的东西全部都装齐了，等待他们的救援。然而我却将车停在了路边。黄志德瞧着面包车停在路边，急得不行，忍不住朝着面包车喊了一声：过来啊！这一声引得关在门外的丧尸嚎叫。我摇下车窗，用笔在白纸上写出几个大字：你自己下来。里面什么情况我们根本不清楚，大家萍水相逢，只能说有困难搭把手，不能搭条命。等他下来，载着一起逃到 X 市，就是我能给的最大帮助。靠！黄志德看到这几个大字有点冒火，此时门外有3个丧尸，我不进来杀了这些丧尸，他怎么出去？他脸涨得通红，朝着我用力挥手，嘴里还小声骂着：他妈的，快点过来啊！我没有听到声音，低头继续写着：如果屋内有丧尸，找窗帘、床单，结实的东西从楼上翻下来。然而我刚写完，还没来得及拿着这人看，只见一个空的啤酒瓶子从3楼朝着我砸过来。写就知道写，不知道他妈的救人啊！黄志德早上刚喝完剩下的酒，暴脾气一下子就上来了，说着又从房间里找出7、8个空酒瓶子，放在窗户上，挨个朝着下面的我扔过去。老子让你救人，你他妈过来啊，小畜生！原本热心的我脸色瞬间沉下，我眼神一变，掏出手仓对准阳台上的黄志德。在副驾驶上的鹿晗渊睁开眼，看着我拿起仓，砰，真开仓了，不过没打准，玻璃碎了。刚才还在叫嚣的黄志德猛地往后退了几步，因为我突然拿出仓，他下的酒瓶子从手中滑落，
苍生可比玻璃碎掉声音大多了。小镇丧尸被声音吸引，开始朝着这里靠近。我不再停留，开车直接冲出小镇。喂，黄志德站在阳台上，眼睁睁地看着面包车离开，而他房子周围的丧尸却越来越多。外面撞击房门的3只丧尸还在继续，声音开始吸引楼下那些已经跟丢目标的丧尸大军。车辆重新上路，我话都比之前少了。我紧紧握住方向盘，想到刚才自己一时生气，而对那个男子做的事情，又忍不住看了眼旁边的陆寒渊。他会觉得自己是个心狠手辣的人吧？然后刚建立起来的小团队分道扬镳。我从来都是遵纪守法好公民，第一次做这种事情，一时间忍不住想多了点。陆寒渊突然问：“需要换人吗？”啊。我愣了下，陆寒渊道：“比起你开车三心二意，我自己来更加放心。”我听懂他的意思，将车辆在路边停下，两人重新换位子，车辆重新启动。我觉得自己瞎琢磨也不是个办法，我干脆直接问陆老师：“我刚才见死不救。”话还没说完，陆寒渊突然脚踩油门，将车的速度增加到了最大。就在我疑惑怎么突然加速的时候，我们已经通过一段好几辆车撞在一起的路段，几个年轻人从其中一辆车内跑出来，因为没拦住车，使劲地朝着我们挥手，等等，嘿等等。陆寒渊根本不鸟他们，眼睛都不眨地碾过地上的尸体，顺着公路扬长而去。操！我去你星号的！求救没有成功的年轻人朝着面包车离开的方向竖起中指，然后再次钻进被撞报废的车内。都怪你一定要飙车，不然老子早就离开这里了。谁他妈昨晚提议要寻求刺激？幸存的几人赫然是昨日的飙车党，玩火终究自焚。他们昨日一路上引来了不少丧尸，10几个人就只有4个人逃出来，路上还撞车被留在路边，如今前路难行，开始相互抱怨。小面包车上甩开那些飙车党的陆寒渊转头瞥了我一眼：“你刚才想说什么？”我摇摇头道：“啊，没事。”我想到刚才陆寒渊直接掠过求救的那几个男子的样子，感觉自己的行为他应该也能够理解。不过我又有点不太放心，陆老师人狠话不多，别遇到危险的时候将我无情的抛弃吧。我说道：“陆老师，咱俩的盟友关系很牢固，对吧？”陆寒渊瞥了我一眼，有时间想这些，不如看地图还要多久远上高速。我闻言拿出手机，将刚才拍下的地图放到最大，1个小时，我们终于从村庄小路绕上了高速。高速路口就有一辆大型的卡车侧翻，满地都是汽油，周围还围绕着几只丧尸。在听到车辆行驶来的声音，他们迅速地调转了方向，朝着小面包冲击而来。砰砰砰，面包车被撞得晃动，陆寒渊侧面的玻璃被撞出带血的蛛网。我捏紧自己上方的把手，另一只手将手仓紧握，对准即将破窗而入的丧尸，一仓爆头。仓响声让丧尸更加兴奋了，甚至远处的丧尸听到声音，朝着面包车的方向狂奔。陆寒渊说了声坐好，他脚下油门踩到底，手上猛打方向盘，面包小破车冲出几个丧尸的包围，终于上了通往 X 市的高速。游戏第3天下午4点41分，我们已经在高速公路上行驶了1个小时。我再次打开手机，将广播外放，里面不断重复的播报响起，让我能够获得极大的动力。陆寒渊开始给我说起接下来的路程。现在我们在国道713，需要一直沿着这条路再行驶7小时左右。这辆车的汽油不够我们支撑到 X 市。我闻言说道：“我们可以找路上废弃的车辆搞点汽油。”陆寒渊冷着脸瞅了我一眼，仿佛在嫌弃我故作聪明。他缓缓地说道：“国道不会一直这样好走，我们依旧需要一个足够坚固、越野能力强的车辆。可惜我们一路走来，停在路边的基本都是报废车辆。”陆寒渊揉了揉眼，因为受伤和长时间神经紧绷，让他显得有些疲惫。我从背包里掏出矿泉水和消炎药，顺便接手司机的位置。陆老师，还是我来吧。我再次确定路线，顺着国道一直走是吗？陆寒渊点了下头，对，路上遇见什么都不要停。好，我系好安全带，顺着陆寒渊说的方向开去。在压力的驱使下，我的车技进步的贼快，路上不仅能躲障碍物，甚至还能躲丧尸。一路磕磕绊绊开了好几十里路。坏消息，油箱见底了。好消息，前方的道路好多车。更坏的消息，这些车挤满了每一条干道，里面不知道藏了多少丧尸。我在距离堵车100米远的地方停下，期间没有发出任何声响。旁边休息的陆寒渊睁开眼，他看了眼前方500米左右的样子，有个服务区。我提议道：“下车走公路的另一侧。”我观察到这些车辆都是堵在同一边的，相反另一侧车道空空荡荡，而且中间还有一道护栏网，能够稍微挡一下丧尸。至于载具，我们早就想换一辆底盘高点的车，路上肯定有还能开的。我说道：“等下过去，咱们再找一辆好点的车。”好，陆寒渊点了下头。这计划虽然粗糙，但没什么地方可以反对。几分钟后，一声略响的物体断裂声发出，让100米外的丧尸猛地一惊，发出吼叫。他们头颅猛地转向后方，流言的嘴巴张大，绿豆大小的瞳孔机械的转动，什么都没有。一阵小型的骚乱之后，这些丧尸再次进入待机状态。而此刻，我和陆寒渊两人正缩在狭小的面包车车门后，两人紧紧地贴在一起，然后慢慢地往左侧挪，到逆向车道了。左右两边都用车门挡着，我俩像个夹心饼干一般，继续朝前方挪动。鼻尖血液的腥臭和汽油泄漏的气味越来越浓。我们已经到了堵车的那段路，透过上方的玻璃，刚好能看到栅栏对面的丧尸。我偷偷地看了一眼，然后又默默地将头收回去。对面丧尸目测不少，若是全部冲过来，道路中间的栅栏可拦不住，这2块薄薄的面包车车门更加拦不住，还是快跑吧。我埋下头，双腿倒腾得飞快，搞得前面的陆寒渊像是被赶的鸭子。不过很快我又停下来了，不是前面停下来了。我疑惑地抬起头，怎么了？陆寒渊言简意赅地回答：车。我顺着他的目光看去，我们已经到了公路休息区的对面，10几辆车停在休息区内，其中不乏有看着就很不错的车，但是中间的丧尸同样极其之多。我看向陆寒渊，我们一定要开那里的车吗？陆寒渊反问，也不是必要，你能确保抛弃在半路上的车是好的，并且有足够的汽油支撑我们接下来7个小时的路程吗？瞧这话说的，你帅你有理。我摸出自己的手仓，直接道：陆老师，您说怎么干？陆寒渊道：你去开车，我去找备用油，5分钟休息区汇合。他说完便拿走一个面包车门跑了，而且速度极快，转眼间便跨越了中间的栅栏。喂，我
我站起来，在看到背对着自己的丧尸时，又猛地蹲下。陆老师离开的速度太快，根本不给人半点准备时间。我透过车窗观察外面，我和休息区正对着，仅仅只有10来米左右的距离。通常情况下，这个距离几秒钟就能跑过去，但是就这个距离，光站在路上丧尸都有8只，而且中间车辆拥挤在一起，没有一条可以直接冲出过去的道路。等等，也有往前面再绕20来米的距离，车辆变少，不过应该发生车祸，几辆车都撞在一起。我举着面包车门绕远路，脑中计划着朝后面的路线。终于到了这处丧尸最少的地方，四周都是车辆掩体，又容易躲藏，不坏出事，让体型较大的面包车门移动受限，容易磕到碰到发出声音。我举着车门犹豫了一下，然后果断将车门放在路边，轻装上阵，翻过栏杆，躲在一辆红色的轿车后。我看着车辆中间呆滞地站在原地的丧尸，佝偻着身子，小心从这些报废的车身经过。我极其紧张，掌心出汗，甚至连呼吸都不敢动作太大。但就在这时，一个嘶吼声响起，距离之近，就在我身后。我汗毛竖立，手仓捏紧，对准后方，一只丧尸就距离我仅有2米的距离，它的下身被卷进了汽车中网和保险杠里，上半身拼命地朝着我伸过来，爬不过来，虚惊一场。我咽了咽口水，佝偻着身子继续往前方。砰！靠近的车旁传来撞击声，转头一看，一只车内的丧尸同我面对面，双方目光相对，对面更加疯狂。他一次次地重重撞击在玻璃车窗上，声音引得四面八方的丧尸都朝着这个方向涌来。说时迟那时快，我双手抓住车杠，直接滑到车底。周围所有在车外的丧尸都朝着这个方向跑来。我趴在车底，看着车边围绕的丧尸越来越多，将车辆撞得哐哐响，不能再继续待下去了。我匍匐在地上，朝着前方的车底爬，因为2辆车追尾撞在了一起，车辆之间没有间隔。我安全地爬到第2辆车下，然后深吸一口气，助力小跑，冲到第3辆车底。吼！后方的丧尸群又在骚动，他们哒哒哒走动的步子，每一步都好像是踩在了我的心上。我紧张到耳鸣，后背已经全部湿透，我好怕有丧尸会突然趴下，然后在车底和我来个眼神的对视。等等，别慌，我全身肌肉紧绷，心中不停地安慰自己。就在这时候，后面车辆突然有铃声响起，中气十足的男音唱着好汉歌：大河向东流啊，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嘿嘿参北斗啊。听到这充满力量的歌声，原本围在后面车辆的丧尸瞬间发狂，疯狂地撞击后面的车辆。这是我将手机调到2分钟后的闹钟，只剩下13%电量的手机，发挥着它最后的余晖。我在说走咱就走的歌声中爬出车底，朝着服务区的方向狂奔。车底盘高的车，入眼一排各种各样的车，我眼花缭乱，最后选了一辆底盘最高的车。因为底盘太高，车门也有点高，我踩着脚托爬上车，刚一开门，驾驶室那一只丧尸猛地朝我冲过来。当时丧尸距离我仅仅只有2拳的距离，我甚至能够看到对方牙齿上还粘着的人体组织。当时丧尸只要0.1秒就能够咬到我，我身体比脑子的反应速度快，右手猛地一抡，纯金的1立方米的百宝箱瞬间朝他砸过去，丧尸的脸直接被砸扁，血液、脓液混合着脑浆的液体四溅，瞬间在车厢内蔓延出难闻的气味。我憋着气将被自己砸死的丧尸拖出去。有了刚才的教训，我一手拿手仓，一手握宝箱，小心翼翼地检查了一下车子的其他地方，还好，就这一个丧尸钥匙也插在车上，车子的后方还挂着2个备用轮胎。我简单的检查了一下，车子感觉是新买的9成新，看商标好像还是宝马的，对比刚才那辆面包车，那可真是天差地别。就在我满意自己找到的新车时，服务区内传来急促的脚步声，是找汽油的陆寒渊回来了。只见他双手拎着2大桶汽油，后面还跟着一群丧尸，他用汽油抡开4周的丧尸，朝着前方的车辆一个翻越，速度极快的甩开丧尸群，朝着约定好的这一排车辆冲过来。我趴在挡风玻璃前，大力的和他挥手：陆老师，我在这儿。陆寒渊看到我了，就连被群尸追逐都毫不色变的男人，在看到我时明显的愣了一下，他让我找一辆底盘高的越野，我找了一辆大卡车，重型大卡。饶是见多识广的陆老师都差点没反应过来。我看着后面追来的丧尸，朝他伸出手：陆老师，快上来。也来不及重新换车了，陆寒渊抓住我的手，朝着车辆的方向猛地一跃，上车，关门。这车光是轮胎都有1米多高，丧尸就只能到我们脚下的位置，给人极大的安全感。重卡和小车还是有些不一样的，但是基本的东西都差不多。我照着开小车的样子搞起来，脚下油门一踩，挡在前面的丧尸全部撞飞。在开面包车的时候，就连丧尸撞一下都得担心会不会侧翻，而重卡却是个开路神器，撞丧尸、撞车辆，一路横冲直撞，在数百只丧尸的追堵下冲出服务区，车轮碾过丧尸的身体，这感觉真爽。我忍不住拍了下陆寒渊的马屁，陆老师果然还得听您的话啊，这开重卡和开面包车完全就是2种感受。陆寒渊沉默无语，让我找个 SUV， 我直接开了个大卡车。他倒是没见过谁是这样听话的，我关心的道：你累吗？如果累的话，可以在后面休息一下哟。我拉开身后的帘子，人性化的重型卡车后面还有个单人小床。我刚才专门检查了一下车况，对里面的东西了解得一清二楚。陆寒渊无语，这已经是他第2次无语了。而在我看来，谁能够拒绝一张干干净净的床呢？在我多次的邀请下，冷面陆老师真就上床躺着了。楚秋名山卡神安排道：陆老师，咱们每人休息3小时哈。夜晚，万籁俱静的高速路上，闪耀着大灯的卡车呼啸而过，偶尔有丧尸听到声音追逐而来，又很快被甩开。已经没有手机的我，凭着感觉叫醒陆寒渊，然后换到后面的小床上休息。我睡得并不安稳，即使在梦中，也会不断的浮现出各种噩梦。不知道过了多久，我们的车辆开始走走停停，行动的速度变得缓慢。我猛地翻起来，对于危机的紧迫感让我顿时睡意全无。怎么了？陆寒渊道：到 X 市了，已经到 X 市了。我听到这话，瞬间没了瞌睡，坐回副驾驶，只见车辆周围围满了人影。
影，我倒吸一口冷气 ，X 是好多丧尸。陆寒渊道：不是丧尸，是人。显然不仅只有我用无线电听到了救援的信息，不少人通过无线电或者口耳相传的形式，知道了福伦县是救援点。从 X 市到福伦县，开车的话还有40分的路程，能够搞到车的人基本全都走了。现在留下的都是想去却没有办法离开的人。好不容易蹲到一辆车，上面还有好多的空间，谁都想挤上来。对丧尸的恐惧，对活命的渴望，让这些人逐渐发狂。越来越多的人拦在车头，他们摇动车身，爬上车顶，甚至有人拿着石头朝着玻璃扔来。车辆已经被他们逼得寸步难行。陆寒渊眉头紧皱：你手里还有多少发子弹？我说道：还有很多发。陆寒渊道：开窗，鸣仓。砰砰2下苍声，围在车四周的人终于冷静了。我学着电视里大坏蛋的模样叫嚣道：谁他妈敢上来，我毙了谁！四周的人被吓得不断后撤，丧尸的声音也从大后方传来：救救我们吧！你们车上还有很多位置，带上我孩子，带上我奶奶。当暴力不能够抢到车的时候，他们开始谈感情。可惜开车的是陆寒渊，他好像天生对共情过敏，看着前方出现缺口，油门猛踩到底，直接冲出人群。即使有人在前方用废弃车辆做成了路障，也直接被陆寒渊直接撞开，大车扬长而去。陆寒渊开了很远的地方才停下，他突然说道：下车。我与他四目相对，突然明白他的意思，迅速跳下车，举着上膛的手仓，两人快步走到车后。陆寒渊示意我对准里面，我微微点了下头，表示自己准备好了。陆寒渊随即猛地拉开机车门，货仓里藏了好些人，全都是刚才防不胜防爬进来的。当我将手仓对准他们的时候，这群人全都惊慌地挤在一起，这些人满脸惊容，看着很可怜，我不敢随便可怜他们。现在距离安全点就只有30多公里的路程，我怕阴沟里翻船，但是不救。我犹豫了2秒，然后说出自己的意见：陆老师，还有20多分钟的路程，就让他们在货箱里待着吧，自己都自身难保，还要去管别人。陆寒渊面无表情地看了我一眼，随你。我闻言嘴角微扬，随即又快速地消失。我表情阴狠冷漠的扫过车上这些偷偷跑上来的人，既然都到车上了，别怪我没提醒，路上不许下车，不许发出任何声音，如果做不到，就把你们这些人全部拉去喂丧尸。为了最大限度的安全，就算救人也要恐吓的。我话说完，里面的人表情恐惧之中又带着庆幸，似乎在说只要将他们留下，怎样都可以。车辆重新出发，越往福伦县走，道路两旁的丧尸尸体堆积如山，尸体腐烂的臭味一度让人感到头晕。然而路况却是出奇的好，显然是有人一直在清理这条路。半个多小时后，我看到了竖在路旁的路牌，福伦县终于到了。我朝远方眺望，前面是一座用集装箱搭建起来的高墙，还没有完全竣工，能够看到大型的起吊机还在不断运作。高墙之上放置着大量武器，士兵在上方穿梭，配合高墙给人极大的安全感。看到车辆隔离的大门被打开，陆寒渊刚把车开进去，便被一群士兵团团围住，有医生对他们的身体进行检查，还有士兵搜索他们的背包。我的手仓就被拿走了。这里的负责人冷淡地说道：安全区还在里面，人可以进去，步行3公里，表示连他们的车都要被收走。旁边站着数个拿仓的军人，这种强制性的征收，没人可以说不。就在这时，陆寒渊突然从上衣口袋拿出一张证件，生化病毒研究员陆寒渊，我现在需要一辆车，尽快赶往安全区。听到这个名字，负责人从怀里拿出了一本小册子，我偷摸着凑过去看了一眼。小册子封面写着首要救援人员几个大字，第一页赫然就有他的名字，陆寒渊，院士，病毒学专家，不愧是特级小汽车接送的男人。我不震惊，但是很敬畏。安全区负责人也被这突如其来的身份镇住了。谁能想到，花费大量人力物力没救到的首要救援人员，居然自己出现在了安全区。负责人态度瞬间180度大转变。好的，陆院士，请问需要专门的车辆吗？陆寒渊微微点头，需要。随即他又看向卡车货箱，里面还有一些跟着来的人，记得仔细检查。负责人点点头，好的。他们是您的家属或者朋友吗？陆寒渊摇头，我不认识他们。负责人闻言看向跟在陆寒渊身后的我，那这位，我忍不住后背打直，眼巴巴地朝他看去。陆寒渊道，他和我一起离开。我双手合十，感恩陆院士。本来是要走过去的道路，因为陆寒渊，我们被小车一路送过去。福伦县之所以被当选为安全区，是因为它特殊的地理位置，此地四面环水，仅有一桥梁将两地连通。然而桥梁已经被炸断，唯一能够过去的办法就只剩渡轮。此时码头站着无数正在等待的人，护送他们的小车直接从特殊通道开上渡轮。伴随着发动机的轰鸣，船只越来越远，距离安全区越来越近。当渡轮停靠在大桥的另一端，我双腿踏上船只的那一刻，我耳边响起机械的播报声，检测到玩家已到达安全区，恭喜玩家通关新手游戏求生之路，请玩家做好准备，你将会在10秒后从游戏中抽离，这就安全了。通关了，奔着5天去的，我还没反应过来，听到通过的播报声，还有些虚幻的感觉。倒计时10、9、8，我看向旁边的陆寒渊，明明大家是陌生人，却在丧尸横行的世界里相互扶持走到现在，我忍不住冲上去抱了他一下，谢谢陆老师这2天的照顾，你一定要在这个丧尸横行的世界里活下来啊！我话刚说完，来不及看对面人有什么反应，耳边传来机械的数字0。我顿时眼前一黑，感觉天旋地转。等再次睁开眼的时候，我已经回到自己出租屋内的小沙发上，四周依旧一片漆黑，唯有空中悬浮的光屏发出悠悠亮光。系统提示道：恭喜您成为第3210位通关玩家，您将获得奖励100积分。等我看完这句话，光屏上的字改变了：玩家楚安安，编号3210，性别女，饱腹感90%，清洁度90%，健康值100%，潜力5，上限时积分100，无上限积分是啥东西？干嘛用的？
我刚感到疑惑，只见上面除了我的信息，还多了一排信息：积分商城、交流区仓库。我首先点开了积分商城，看到上面的内容，我明白积分是用来做什么的了。我花了2个积分，买了一个食物套餐和一个清洁套餐，这2样东西直接被放到了仓库的图标里。点开仓库的窗口，选择对应的选项，对应的东西都就出现在了我手中。食物套餐是瓶淡蓝色的液体，喝下后，我90%的饱腹感瞬间变成100%，至于感觉，好像没什么感觉。清洁套餐是一个金属小盒子，银色的盒身上有个醒目的红色按钮，我仅仅是按动一下，盒子像沙子在手中散开，又如同水一般向四周流走。我的清洁度也变成了100%，不仅仅是清洁度，我身上的衣服也变得好像新买的一般，身下的沙发也同样变得干净的像新买的一般，这让我忍不住朝着四周看去，四周一片漆黑。不是没有灯光，周围被黑雾包围了，在我周围形成2立方米的安全空间，其余地方全是黑雾。这不禁让我想起之前听到的规则：接触黑雾，玩家死亡。所以我被困在这2立方米的地方了。我扯着嗓子大喊了几声，无人回答，就好像世界只剩下我一个人一般。突然间，不知道那个充满丧尸的世界好，还是这个满是黑雾的世界好了。我低头注意到交流区还没看，点击交流区对的内容，世界8761道，救命！这到底是什么东西？世界末日了吗？世界7815道，黑雾一定是高级文明入侵蓝星吧？没想到老子在有生之年居然能遇到外星人入侵，老铁666，刺激！就像完全新游戏，世界9818道，疯了吧？这游戏要命啊！我刚出门就被丧尸啃了，现在都心有余悸，怎么这么多人出来了？你们有谁不是被咬死出来，而是通关出来的？世界9282道，拜托，谁能从丧尸口里逃出来，跑到安全区？世界3102道，还好吧，我就跑出来了，全靠新手礼包抽到了1把手仓和1000发子弹。大家新手礼包抽到什么？手仓这种东西需要上交吗？世界0747道需要，交给我。世界7853道交给我。世界1678道，我他妈抽到了一瓶矿泉水，已经有很多人在上面交流了。世界论坛的信息以每秒几万条刷新着，我从上面看了一些，了解到并不是所有人都能够通关，在游戏中死亡的人也会直接回到现实。很快，附近20公里频道也出现了消息，附近87656道，我们周围有谁通关了吗？附近87656道，大家都出来说一下吧。虽然大伙到现在都平安无事，但是看到积分兑换上那些物品后面的说明，让人很不安啊。附近76542道，作为一个小说迷，这种我最有发言权了。无限流生存小说看过没？那种玩游戏通过了就能活，游戏失败就死。妈呀，我也是第一次体验到什么叫书本照进现实。附近76542，虽然这个游戏的规则比失败直接死亡温和不少，但如果游戏一直失败，饿死、病死也很恐怖了。附近98716道，对，瞧着这是5天要把人饿死、病死的节奏啊，应该没有多少人通关吧？我们附近有吗？能不能告知一下？附近76542道，同问。另外，大家之前的新手礼包抽到什么？我抽到了一个开塞露日。附近90178道，听到你的遭遇，我突然感觉抽到一部手机，好像也不是件非常难受的事。一时间，众人纷纷开始报自己抽到什么，有的抽到了茶叶、干洗机，还有的抽到了一只每天下蛋的鸡，反正各种奇怪的东西都有，让我一度怀疑那个大转盘是不是抽不到啥好东西，而自己能够抽到百宝箱，简直是走了大运。也有可能抽到好东西的人都默不作声，然后闷声发大财，还是不要告诉别人自己有个厉害的百宝箱为好。我认真的思考了一下，然后斟酌着打字。不过有人比我快，附近20109道，终于通关了，真是吓死我了。附近76542道啊，通关的活人被我们发现了，大家快过来看啊！附近23891道，大佬，通关的大佬。附近73289道，求问大佬是怎样通关的？奖励是什么？附近20109，通关主要还是运气好。我当时所在的位置就在安全区同一个市，当时我靠着自己抽到的游戏道具逃出了所在的小区，然后在路上找到了一辆车，根据位置一路磕磕绊绊赶到了安全区。附近76542道，牛皮，真羡慕啊！大佬，能否冒昧的问一句，您的道具是什么吗？附近20109道，抱歉，这个不方便透露哦。不过奖励可以告诉你们，50积分。附近76542道，50积分。我的天，真爽！所有通关的人都有50积分的奖励嘛，后面的生存物资都不用发愁了。第20109名50积分，而我的是100积分，所以奖励是越靠前越多。我放弃路头，继续翻看其他的信息，企图从大家诉苦的聊天中得到更多的信息。论坛里醒着的人越来越多了，无论是附近还是世界频道，消息都在成倍增加。通关的人很多，但是和60亿的总量相比起来，还是极少数。我也看到越来越多通关的人晒出自己的成绩，其中积分奖励最少的5分，最多的200分。大部分人的初始情况也是遭遇迥异，有好有坏。最好的情况是安全区距离特别近，有人坐上一辆大巴车。丧尸爆发的时候上演了一场釜山行，他本人什么都没做，只是系好安全带跟着 NPC 司机老大哥在公路上行驶漂移，在他高超的车技下稀里糊涂被带飞，8个小时进入安全区，逃生排名第119。至于倒霉的，有人睁开眼就在医院，还没反应过来就被旁边的丧尸病友咬一口，有人不是被丧尸咬死的，是被车撞死的，还有的人被送到了距离安全区特别远的地方，一路过关斩将，在丧尸群中闯出一条血路，却因为交通工具没选好，第5天时间到了都没赶到。然而就在这时，那不知从何处传来的机械声再次响起，新手游戏求生之路已结束，参与新手游戏玩家总数61034555781，通关新手游戏玩家总数479801， 60亿人，居然只有48万人通关，概率还没有1/1000。机械声继续道：恭喜通关玩家，第1名通关玩家获得1000积分，第2至10名通关玩家获得500积分，第11至100名通关玩家获得200积分，第101至10000名通关玩家获得100积分，第10000至50000名通关玩家获得50积分，其他通关玩家获得5分。请注意，
本规则将沿袭到后期部分游戏，第一名居然只有1000，好抠门的游戏啊！我第一反应居然是这。机械声继续道，下轮游戏将在2日后14:00进行，请所有玩家做好准备，大后天又会进行游戏。看到这个消息，论坛上一片哀嚎。回到现实世界的第一天，没有吃食物套餐的人们，饱腹感降低到了80%，清洁度也降低到了80%，所有人都反应过来，这饱腹感和清洁度都是以10%每日减少，距离他们降低到20%，只剩下6天的时间，附近37891道，也就是说不赚积分真的会死。咱们区不是有一位通关的大佬吗？吃积分商城卖的那种套餐了吗？附近20109道还没吃，物品介绍饱腹感和清洁度低于20%才会有生命危险，所以我等着这2项降低到30%，再使用食物套餐和清洁套餐，这样比较划算一点。我见此忍不住点点头，说太对了，我昨天就因为好奇浪费了2个积分，现在想起好心疼啊。第二天，大部分人的饱腹感和清洁度降低到了70%，我80%。第三天上午，游戏还没开始，大部分人饱腹感和清洁度降低到了60%，我70%。论坛上已经有很多人表示饱腹感降低到60%，他们已经出现隐约的饥饿感。世界7481道，真可怕！平日我吃一个面包就饱了，今天吃了3个，啥作用都没有。世界2783道，70%就会感觉到饥饿，那更低的时候会不会饿到啃树皮？世界1831道，我不怕，但是脏真的不行，我感觉自己浑身有味了。我看着他们讨论，偶尔又会站起来活动活动，热热身，准备接下来的游戏。下午2点，游戏的播报声准时响起，新手游戏夺命传染。游戏内容：一种新型的流行病全世界爆发，玩家需坚守30天，并在最后10天找到并注射传染病特效药。初始资金2000币，初始物资身份证、服装1套，通讯设备。当前新手玩家总数6103281134，请注意，游戏通关才能获得生存物资，请各位玩家认真对待。游戏开始了，这次我站在一个空旷的机场内，我此刻背着一个背包，装扮的像是要去旅游的样子，包里放着3件套、身份证、手机，还有2000块的现金。大安机场航班楼内人流涌动，来来往往。我看着周围的环境，想起这次游戏的内容，传染病。传染病在人多的地方不太安全吧？我背起背包，朝着航班楼的大厅往外面跑，随即搭上前往市区的出租车，先往市里冲。司机一边开一边问：“小妹，你要去市区哪儿啊？”我说道：“师傅，您就将我送到最近的药店就行，2000块钱要在非正常情况下过30天，这得省着点花。”我到了最近的药店，出租车车费花了20块。进入药店，我直冲口罩的位置，传染病嘛，口罩肯定得买的。口罩5盒，200个50元，抗生素阿莫西林5盒，头孢5盒，青霉素5盒，都是用来抗细菌的。共计325元，退烧药20盒，用来强力退烧，防止抽搐的，共计300元。医用防护服10套，共计320元。医用手套50双，共计25元。除了这3种能够直接想到的，我还买了一罐氨基酸粉278元，用来增强自身免疫力。药店见我买的多，给我打了8折再抹0，但即使如此，我总共也花费了1000元，再加上过来时的打车费，游戏给的2000元，瞬间只剩下980。这游戏刚开始，我就花了1半的经费，落脚的地方还没找到。这30天吃啥喝啥也还不清楚，我给完全愣住了。我突然有种没有流感，自己也活不过30天的错觉，是怎么回事？我拎着大包小包的东西，艰难地挪到附近的公共厕所，趁着厕所没人，我将自己的百宝箱弄出来。百宝箱3天1次的无中生有技能，我搓搓手，往泛着白光的宝箱伸进去。片刻之后，我再次碰到一件冰凉的物体，这是一个棒球棍。透明的游戏屏幕这时候瞬间弹开，一根普通寻常的棒球棍。备注：在本轮游戏结束后将被回收，好物新生，软铝材质，在商店120元就可以购买1根一样的，可以是垒球训练的必需品，也可以是防身的必要好物。比起在上一次游戏中抽到的无限子弹的手仓，一根棒球棍实在算不上什么好东西，不过防身确实还行。我将买来的药品和棒球棍放在百宝箱中，再怎么空间利用这些东西，也用掉了我2/3的空间。做完这些，我坐在马桶盖上沉思，当前最重要的3件事情：搞钱、找一个安全的落脚点，以及后面30天怎么生活。其实搞定第一个问题，后面的问题就迎刃而解了。搞钱啊，关键是在哪里去搞钱嘞？常规手段，找个地方打工，优点实施性强，缺点与人接触增加风险。非常规手段，我突然看向自己手掌中被缩到拳头大小的沉甸甸的百宝箱。1个小时后，我再次花费巨款坐出租车，找到市内的一个难得一见的现代当铺。我哆嗯了一下，将沉甸甸的百宝箱放在当铺的桌上。老板，这个你能给多少？你管我哪来的？我此时将裤腿挽起一边，还专门蹭了旁边化妆品店的东西，给自己搞了一个桀骜不驯的烟熏妆。本小姐典当，家里这种东西多的是。老板闻言朝我上下一打量，觉得我不像是家里多的是，更像从别人那儿偷来的。这纯金镶嵌珠宝的方盒子，他拿在手里掂量掂量，然后给了个数，2万块钱。这盒子用的金料价格都得在他给的数字后面加个0。老板心够黑，我果断点头，行，2万块用1个月，够的了。老板却看我点头这般果断，心疼自己给高了。不过2万块钱还比不上这东西的一个零头，他怕多说漏保，他快速的将钱交给我，办理好买卖合同，然后将我赶走。见人离开了很远以后，这才迫不及待的张嘴朝金块上咬一口，咬不动。当铺老板愣了愣，然后转身拿东西，试图将箱子上的宝石撬下来，也撬不动。莫非终日打鹰？这次被鹰啄了眼。他放下百宝箱，连忙打开专业的鉴定仪器，准备鉴别这东西。然而就在他不经意之间的一个转身，百宝箱凭空消失。金盒子呢？
当铺老板蹲在地上找了半天，他那么大的一个金盒子呢，当然是回到我手中了。百宝箱2大步，不可掉落，不可毁坏，简直是空手套白狼的利器。对不起了，当铺老板，我在心中小声地说了句：特殊时期，为了活命，我是坏人。现在包里有钱了，我走路的姿势都变得挺拔起来。我先找了当地的中介，寻了个人少偏僻的新楼盘，花了3000块，租了个标准一居室。这层楼总共3户人家，除开我之外，另外2户都没住人，相当可以。我给了房租，等中介和房东离开，便将百宝箱里的东西全部放出来。在兰心正常的时候，也曾发生过好几次大规模疫情。作为经历过疫情的人来讲，我深知这点医护用品是完全不够的，食物、水、日常用品都得准备。我在屋子里休息了一小会儿，然后到最近的超市采购物资，矿泉水，直接拎了4大箱子回去。大米和面条也买了些，水果和零食同样要有，肉、蔬菜、调味料肯定也得有，再加上一些易存放的压缩饼干、士力架等等。买完吃的，我又去生活区买了卫生纸、牙膏、牙刷等生活用品，这些东西来来回回3趟，我才将其搬完。超市买这些花了2622，再加上租房的费用3000，总共5622。我身上的钱还剩下15358。我心中默默算了下账，然后拎着最后一袋食物往出租屋赶。就在超市外面的街道上，我突然看到一个卖门换锁的店铺。我原本准备离开的脚步一顿，转身进去。老板，你们这里换锁的话多少钱？能不能多加一个防盗门？我换锁用了80元，又加了一扇防盗门500元。等我请人帮忙弄完，已经到了晚上，外面天已经黑了。我拖着刚才剩下的建筑垃圾到楼下扔掉。一辆救护车从小区外的公路上呼啸而过。因为本轮游戏的性质，我反射性的往后退了2步，随即快速的扔掉垃圾上楼。这次的游戏期限为30天，而且明确说明要坚持到20天后，特效药才会被研发出来。我现在能够想到最保险的计划，就是在出租屋内待够20天，等到特效药研制成功了再出去。不过我现在手上药品还有点少，明天可以再去药店一趟。至于今天忙碌太久，好好休息。暂时没有死亡威胁，让我心态比起上次好了不少。游戏第2天，我很早就起来了。我在厨房里简单的煮了一碗面，吃完早饭，戴上口罩，外出采购。小区附近也有一家药店，但我还是直奔市里的大型药店。早上8点，药店才刚刚开门，我直奔药品区，将上面放的抗生素和退烧药扫荡一空，给旁边的销售员看傻了。我转头询问：你好，请问店里有医用防护服吗？销售员闻言点点头，有的，有的。销售员道：一整套的话有面罩、手套、鞋套、医用眼罩、防护服和口罩组成，一套40元，请问您需要多少呢？我说道：那给我来50套，毕竟现在我不差钱啊。销售员微微一愣，防护服以往没什么人用。他说道：我们药店内只存了20套。我大手一挥，那20套我都要了，让他将东西全部都装起来。第2次买药品花了2200元，再加上我昨天换门的钱，还剩下12578元。我包里现在还剩下12000多，总感觉不把这些钱花掉，很有负罪感啊。我先坐车，将这些药品和防护服全部送回家里，紧接着揣上剩下的钱出门，四处查看还有什么需要买的东西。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这个上轮游戏用到的逃生工具，但是我没有驾照，游戏里也没有驾照。虽然我开车的技术很硬，但是没本就是不能上路。我原本租车的想法被搁浅，但是我看到了另一件好东西——无人机。这东西可以等以后我不能出门的时候，可以用无人机查看外面的情况。我瞬间就心动了，进去挑选，我选了个2000的，现在还有10578元，还有1万多块钱嘞。现在该干啥呀？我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居然会有一天为了如何把钱花出去犯难。就在这时，一股浓郁的香味飘散过来，那是火锅的味道。忙碌了一上午的我，唾液迅速分泌，脑中不断冒出毛肚、鸭肠、吊龙、肥牛、妈耶！双腿他不听控制地朝着火锅店的迈。就在我站在火锅店门口时，耳边传来服务员的声音：客人您好，请问几位？理智还是战胜了食欲？我就是路过的，传染病啊。虽然还没有看见开始的端倪，但在外面吃饭实属太找死了一点。为了一点吃的，搭上一条小命，不值得，绝对不值得。说罢，我转身朝外面走去。火锅店内突然响起一阵急促的咳嗽声，那声音撕心裂肺，仿佛要将内脏都咳出来。我下意识摸了下自己脸上的口罩，顺着声音朝里面看去，是一个穿着衬衫的青年人，他咳嗽的脸色通红。他对面的姑娘连忙给他端上一杯白水，谁知刚喝了一口，突然反胃，黄色的液体混合着刚吃进去的东西，吐了对面的姑娘一身。他附近桌的顾客面露恶心，估计是有些吃不下了。不仅仅是附近桌，我这时候也有点想溜。男子一边咳嗽一边朝着面前的女子道歉，他拿纸巾连忙为那女子擦拭，露出来的手臂上长了好多颗芝麻大小的红色斑点。人太多了，我还是跑吧。我收回目光，离开火锅店。我走到街边，想要打个出租回去，然而就在路上看到好几辆救护车呼啸着从面前开过，旁边一个做着大波浪发型的大妈同旁边的同伴道：今天的救护车好多啊，短短半个小时都路过4辆了。另一个穿着花裙的大妈闻言摇摇头，叫救护车是不用给钱怎么的？我听我闺女儿说大安机场出事儿了。我闻言悄悄竖起耳朵。大波浪大妈同样好奇，怎么了？花裙大妈说道：我闺女儿不是在医院上班吗？她昨晚加班都没回来，听说大安机场接回来一个重症病人，救了1晚上都没救回来，后来又接了2个呕吐、浑身起红疹的人，好像是工作人员传染了什么感冒。今早大安机场都被停运了，开始消毒，给里面的工作人员检查，听说要是太严重，整个机场都要被隔离。大安机场不就是昨天我出来的地方吗？我听完庆幸自己当时跑得快，还有大妈口中说的红疹呕吐，刚才火锅店那男的就是这个现状，显然传染已经不止大安机场了，幸好没嘴馋又脑残的去吃火锅。在我沉思之时，一辆出租车停在了我的面前，我刚要伸手，随即又放下。我朝着出租车师傅摇摇头，不走。
抱歉，如果传染病真的已经开始，那每天游走在大街小巷接待各种客人的出租车本身也是一个极其危险的因素。我看着大街小巷骑着各种共享单车、电车的人，心中突然有了新的想法。半个小时后，我找到了一家专门经营电动车的小店。这个世界上，4轮汽车有一种名叫老头乐，四面封闭，私人空间，而且价格也相当有吸引力，仅需要8888，当前余额1690。大路上开着老头乐的我，心里有些美滋滋，想我年纪轻轻就全款拿下了一辆4轮车。我停放好自己的宝车，将车内的东西抱上屋子。如果没什么意外，我暂时不会再出去了。火锅店青年呕吐的样子一想起，就让人胃口全无。我现在也不想吃东西，干脆瘫倒在沙发上，打开到现在还没用过的电视。电视机里没几个节目，上面播放的不是城市介绍，就是纪录片，要么是当地新闻等等。新闻。我瞬间坐起来，将频道调转到新闻上。今日上午11:03，我市富城区发生一起交通事故，一出租车突然失控和旁边的公交车相撞，造成6人受伤。经过检查，是由于出租车司机发烧昏厥所导致。目前包括司机的6位人员均已在医院治疗，目前都无生命危险。新闻的播报带过医院的场景，上面的病人之中有一个人手臂上长出了好多的红色斑点，可惜镜头一晃而过，让人没办法仔细观看。不过我从现在开始就在家里待着，外面随便怎样我都暂时安全。游戏第3天，连续2天都没吃好的我，感觉自己肚子饿咕咕的。我坐起来看着小房子里被堆满的物资，准备今天给自己做一顿好的。我将做好的饭菜端到电视机前，打开电视边看边吃，看的依旧是新闻频道。今日我市发现一种新型传染病，市内已经有6人被确诊感染，其中1人死亡，5人进入重症监护室。根据研究，这是一起传染性强、致死率高的传染病。目前与6人有过亲密接触的人已经被观察隔离。请各位市民平日注意清洁卫生与病菌防护，最好在近日室外活动中戴上口罩，避免去人多的地方。传染病已经开始了吗？我闻言放下碗筷，专注地看起新闻。可惜这就好像历年来的病毒性流感一般，虽然有所报道，但短短2分钟的介绍之后，并没有多余的赘述。我看着上面对传染病的描述，传染性高，致死率强，现在不出去是个极其正确的选择。但是其他的玩家呢？我想起论坛的对话，让我意识到，不仅是自己在玩这个游戏，大家都是2000元的初始资金。那些人会不会和我一样囤积物资，然后躲进一个屋子里，又或者正在赚钱？就在我思考这些的时候，突然听到外面楼道内有人说话的声音。我打开里面的肛门，透过猫眼朝着外面看去，只见楼道外站着好几个工人，除此之外，还有一个穿着黑色衬衣、戴着无框眼镜、身材修长、气质出众的男子站在一边。我本来只是好奇看看，谁知道这一看居然遇到了熟人。我惊讶的道：“陆老师，难道这是那个被丧尸袭击的事件？丧尸危机好不容易过去，结果又来了传染病危机，那这个世界也太多灾多难了吧？”我一边吐槽，一边戴上口罩，打开锁住的房门。我很激动的道：“陆老师，能再见到您，我真是太开心了。”但是对方却陌生地看向我：“你是谁？”我深吸一口气憋住，扯开口罩让对方看了眼自己的样子，然后又赶快戴上。我楚安安呀，咱们俩携手闯出丧尸群，过命的交情，这才过了几天呀，您就不认识我啦？什么丧尸群，什么过命交情？对面原本疏离的神情变得冷漠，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被他如此冰冷的话语给镇住了。那几名工人将周围打理好，同他说道：“先生，所已经给您换好了，包括周围的隔音棉之内的东西。如果没有其他事的话，我们就先走了。”好。陆寒渊点了下头，然后砰的一下将门关上，那完全陌生的样子。我觉得第2次见面怎么的也不该是这样啊，感觉到其中不对劲的地方。我关门回到自己的房子里，拿出手机开始搜索丧尸、丧尸危机、丧尸爆发等等词语，结果搜出了一大堆相关的影视作品和小说。所以这可能不是同一个世界，这个陆寒渊也根本没有在上个世界打丧尸的记忆。不对，这只是一个个游戏，理论上讲我经历的都是一个个被构造出来的世界，是谁在背后构造出来这些世界的呢？他的目的又是什么？我因为陆寒渊的再度出现与冷漠的态度，开始思考起这个游戏的本质，但是什么都没思考出来。我只感觉这个游戏又坏又抠，威胁着几十亿人在游戏里拼命，奖励却又少得可怜。这样也就算了，居然连 NPC 都得一个人打2份工，丧心病狂干。游戏第4天，我依旧安心的待在家里，我依旧很早起床打开电视，趁着上面播放着与传染病无关的新闻，满心期待的将百宝箱拿出来。冷却了整整72小时的百宝箱，可以再次使用无中生有的技能了。只见箱子发出光芒，我期待的伸出手，朝着里面摸了摸，然后我摸到了一个圆柱体，有点轻的东西，一卷原浆的卫生纸。备注：在本轮游戏结束后将被回收，好物新生。超市里3块钱就可以买到的卫生纸，如果这也配称之为好物的话，那一定是在2手空空上大号的时候，卫生纸我囤了2提。这一卷也确实没啥用，经过2次使用无中生有的技能，让我明白不是每次都可以开出实用且强大的宝贝。我将卫生纸放到一边，打开内侧的防盗门，通过猫眼朝着外面看了眼，对面的房门紧闭，不知道陆寒渊现在在不在家里。还是别管了。我收回目光，认真的思考，毕竟只是个游戏里的 NPC， 人家都不认识自己了，我也别在这里自讨没趣，还不如好好待在家里，等着20天之后去找特效药。我突然想起自己还有一个无人机，